咱区篝火晚会，终于有晚会邀请了。哟，跳舞的，载歌载舞。哦，还没有跳舞。哎呀，这礼堂真大，白天开到黑夜。就等你们2位了。篝火晚会，久等。走，我们一起跳起来。来，跳起来。等一下，脚是怎么来的？脚是1、2、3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哒。他不会学会了吧？对，兄弟真的很厉害。有鸟，站起来。有鸟。哦，动起来我就更不会了，弟弟。太难了。我们这边有一个游戏环节，藏式拔河比赛。那你们俩就1人1个队，好不好？可以，来吧。谁愿意跟我一队？来，刚一起带我一点。来，兄弟，你看我找的这个，我觉得我们2个已经赢了呀。你说什么？来吧。哦，我跟你讲啊，一开始我就往后卧倒。来，这边小心点啊。3、2、1，开始。也不行啊！不是，他们耍赖，他们那个地形，他们是往下走的，我们是往上走。往上走，换一下就赢了是吧？啊！他说我们换一下场地，换，给你们个机会，好不好？3、2、1，开始。水平就在这儿，我还反驳不了他。我们这种藏式的拔河比赛呢，和内地不一样，就是要在颈部。开始立起了，颈部。3、2、1，开始。看见还有射箭的，咱射个箭呀！又要比啊！我已经没有脸了，我已经没有脸了。我这么，我从我来，哎，等会儿，好像是这样。我先给你打个样吧。啊，我先给你打个样吧。来吧，我说实话，有时候啊，运气是成功的关键啊！综艺效果拉满，要不怎么我是林缺，你是皮皮呢？我跟你讲，我刚才的意思是那根箭叫关键。还比吗？来吧，新三角箭。我真的又菜瘾又大，我来了就没有赢过。我们的烤全羊上，谢谢。味道怎么样？哇，好香啊！大家一起吃吧。哇，烤了大半天烤出来的，好香啊！香不香？大家一起吃吧，来，大家一起吃吧。
一起吃一起吃。来，你也来一个，来一个。啊，谢谢啊，一箭没射中还鼓励我。可以。来，你们也吃啊？你是不吃？你们不吃啊？可以，好吃。感谢大家的款待。草原黑怕，大家都嗨起来！哟，他说是上语是吧？哦，哇，载歌载舞，亲，那么亲，好美，好漂亮。哒哒哒哒哒哒。草原城。非常感谢大家，就是这么热情的款待我们，然后我们也感受到大家这些载歌载舞的欢乐，没有就是那种城市的喧嚣和压力，然后感受到一片非常宁静、非常纯粹的一份就是这个欢乐的时光，所以要非常感谢大家，感谢每一个人，谢谢大家。然后我们一起来个合照，可以吗？没问题，记录我们最美好的时光。谢谢，扎西德勒。感谢大家的款待，让大家休息一下吧。这天窗好绝啊，看星星也真美。咱们这上汽大众新途岳全景电动大天窗，主打一个广阔，车里面氛围灯也不错，感觉咱们像天上的星星接了一点星光，享受这个晚上。真好。你好，大众，在呢。帮我放一首音乐。好的。Nice。